这些年没批下什么，这是我的所有家底。每个动手能力强的男人家里都会有一大堆工具，用的时候一个也找不见，不用的时候吧，到处都是。今天我把这些所有的东西呢，规整规整，放在一个小房间里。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小厕所，本来是，但是呢，放在这个位置当个小工具间正好。我把它计划改成小工具间，把我前面这些所有的工具搬到里面来。放不下呀，你这屋子小。今天是周末，家里多了一个免费的劳动力。看这爷俩今天能把这一大堆乱七八糟的工具收拾成啥样子？就我这家呢，比一个施工队还全乎。准确的说，应该是仨。今天狗子也来帮忙了。问你刷牙的？好多人在评论区说喜欢你了，豆子，啥感觉？来，开始了。不到5平方的小房间，肯定放不了这么多工具，所以我老公打算再把它们都钉到墙上，这样就可以合理的利用空间。只不过刚贴好的瓷砖需要打孔，算了，这本来就是个男厕所，也不在我的管辖范围之内。你饿了吗？给狗吃口，来，够了，吃吧，再吃吧，你吃。经过这爷俩一下午的不懈努力，这一大堆乱七八糟的工具终于都搬到屋里去了。来，带你们参观一下我的工作间，厕所改的工作间，没有人是吧？你看现在有人特喜欢我的工作间，男人都喜欢。来，虽然空间不大，你看到没有？所有东西都在里面。你看看吧，你看你这屋里多少钱吧？你花多少钱？哎，你别管多少钱，这个东西我给你用的时候你找不见是吧？你用的时候就给你提供方便，你就跟我这个椅子一样，哎，你坐一坐，你用的时候你就找不见它，你没有。我能坐上吗？你看看，前面都是我的窝。阿明，我新买的椅子好多吧？舒服，比以前那个舒服多了。以前那个搁屁股，搁腿是吧？夹腿。对，这里。这个后面靠着也舒服是吧？对，往后也很舒服。你看钓个鱼啊，或者出去郊游过2天，放在车里面很方便吧？多少钱你猜？这得100多吧39。39才？对。那是舒服太多了，太得劲了。肯定值呀。躺会儿都没事儿，对。养神。对。